各位聽眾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係我 Irene 同大家講座的秘密第二課，題目係環遊地球一圈嘅祝福作用力。內心嘅願望幾度落空，努力追求嘅成績不盡理想，是否令你感到無能為力呢？事情表面看似困難重重，主要原因係火候提升嘅速度無法同步，缺乏足夠嘅籌碼所導致。獲得籌碼最有效嘅管道之一，就係抱持一顆祝福嘅心，結合愛與感恩呢兩大密碼，分秒實際去練習。因祝福而得福，獲得福助，自然無需擔心或畏懼。遭遇重重難關，只要懂得珍惜，掌握祝福嘅重點，並進行實驗，必定能感受到自身嘅正能量不斷晉升，幫助事情嘅進展更加順利。另外，幫助他人時，記得要傳遞內心深處嘅祝福，以自身為出發點，創造正能量嘅循環。呢一份祝福嘅正能量將會喺地球上留下美好嘅足跡，並且產生實質嘅正向影響力，幫助他人接收到祝福嘅正能量，心生歡喜，並從中受益。隨着日積月累，基於作用力與反作用力嘅運作，由自身發出嘅祝福遍佈世界各個角落，最後回歸到自己身上，為自己帶嚟更多助益。當你滿載着天地盛情嘅祝福，你切身感受到許多美好嘅事情係不求自得，而且生活境亦更加美滿。你應該自然而然咁將呢一份喜悅大量廣傳，不分種族、國家、地區，讓更多人知道祝福嘅好處，去開創好事連連嘅契機，深刻了解祝福運作嘅竅門之後，更加懂得把握時間。當仁不讓咁落實喺生活之中，藉由遭周嘅人事物嚟練習，不斷咁樣發送真誠祝福嘅心念，練習喺日常生活嘅分秒間都能真情流露，讓祝福不再只是一廂情願嘅訴求，而係能夠客觀真實地為生活帶嚟有效且正向嘅轉變。今日我同大家導讀第二課已經完成，我祝福大家幸福，感恩大家嘅聆聽，下次見。